说了别点那么多，都吃不完。你看这都没吃呢。这样，别的你别吃了，把这个留下让你吃，剩下的你交给我。你吃我剩下的，不觉得别扭？为什么别扭？家里人啊。这点倒是跟我弟挺像的，总剩东西，吃不完。我是食量小。你弟弟不是过继了吗？在过继前，我带了他2年，那时候他还在上幼儿园，我上小学。我弟小时候也挺懂事的，他的幼儿园下午经常会发营养餐，他那时候总想着把好的东西留给我吃，他就会拿个小袋子把营养餐装回家带给我。后来被老师发现了，发现这孩子明明是长身体的时候，却总吃不完东西，还带回家，然后就被请家长了。那是你去的啊？除了我还有谁？老师第一次见我，他也吓一跳。过继以后，你肯定很想他吧？没办法，那时候养不起他。对了，我今天下午还有个面试。你去吧，不用管我，我一会儿自己出去溜达溜达，逛累了我就去球房等你。这样，我带你去个地方，你在那里等我。好。Just a moment. Here's your room card. Yes, enjoy. Excuse me, I reserved this online. We reserved it last week. 来这儿干嘛呀？你不是要去学校吗？给你订了一个房间，今晚睡酒店吧。我那里地方太小了，看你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好。没有，我睡挺好的。不用了，这太浪费钱了。已经订好了，留的是你的名字，自己 check in OK 吗 ？OK， 真不用。我7点来接你。等我。昨晚睡得少，下午补补。我刚刚还没说完呢，你就走了。我们能不能 AA 呀？我不想一直老让你花钱。我们能不能 AA 呀？我不想一直老让你花钱。这是一个男女平等的社会，你这样我会有负担的。你现在还在读书，而且刚刚孙周也跟我说了，台球室一直在亏钱，是你一直往里填。台球室一直在亏钱，是你一直往里填。后悔吗？找了一个穷学生。想什么呢？谁还没当过穷学生啦？我就是因为职业特殊，所以才能那么早赚奖金的，不然的话，我不也是穷学生吗？谁还没当过穷学生啦？我就是因为职业特殊，所以才能那么早赚奖金的，
不然的话我不也是穷学生吗？感觉，你要是留胡子，应该也挺好看的。干什么？有人，他听不中的，你坐好，坐好，坐好。坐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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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好。哎，对了，你会来看我比赛吗？到时候看，不一定赶得上。哦，对，也是，你太忙了。看什么呢？你是什么星座啊？我都不知道你是几月份生日。212，水瓶座。2月12。那我们认识了。我那天在干嘛？我们聊天了吗？没怎么聊，准确来说，在见面前，我们什么都没聊。我们还见面了。卖关子呢。吃拉面那天，你怎么不说呀？
不是请你吃面了吗？所以，你找我喝咖啡，找我跟穆小天，也是因为过生日啊？碰巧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那天回家的路上，你还在自我介绍，说我叫英国。那天咱俩的关系，我要是主动告诉你，你肯定会尴尬的。错过了一次生日，没错过，不是在一起过的吗？不一样，那时候我都不知道呀。要走了吗？走吧，你到了告诉我。那我走了。嗯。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。